又到了吃秋葵的季节了，我隔三差五就会给孩子做这个秋葵煎蛋，鲜香美味，营养非常丰富，孩子也很喜欢，跟我一起来做吧。秋葵清洗干净，切成片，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适量盐和松鲜鲜调味，一起搅匀。我在带娃的空闲时间会给大家分享好吃易做的美食，看在我这么努力的份上，辛苦您帮忙点一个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锅中刷油，把鸡蛋液倒入锅中，整理平整，全程小火慢煎，煎至定型翻面煎，煎至2面金黄熟透即可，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就可以开吃了。